大肥吃鸭肉。哎，我怎么拿勺子了？鸡胸跟猪肉。我今天买了一把西兰台，看像不像一束花？像不像？打扫一下最后一点碳水。镁，钙粉，回笔，维 E。夏天知鸟叫真的很讨厌。芭乐，今天新买的，肥的减成块。哎，奇怪，为什么我这个剪刀不行呢？它什么意思？我今天给它吃了一块这个，给饼吃了一块芭乐，它好像是不接受里面的籽还是怎么着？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只能接受冷冻的，因为之前它没有，之前没有给它弄吃新鲜的，我就直接冻起来了。试一下，看它是不是只能接受吃冷冻的。277点又得去 AB 的关节保护。这还有一点呢。哎，很奇怪啊，明明还有挺多的耶。鱼油。今天的苦瓜就不给大家了，因为今天这个苦瓜没冻上。什么手？蓝莓、树莓、金黄后小番茄。无花果。主要是这个必须得吃了，再不吃，我得赶紧消耗掉。本来今天不想放无花果的。我怎么有这么多东西要消耗嘛？蜂花粉 ，AB 的牛血清，提高免疫。今天的小狗配餐。
好了，你去旁边吃，吃吧。